今天我们要来移植这一台 iPhone 12的电芯。这一台的外观挺不错的，几乎没什么伤。上加热台，顺便拆除尾部螺丝，使用拆屏工具配合药水拆除萤幕，完美拆除萤幕。使用脸部辨识保护贴纸保护模组，里面相当的前进，并没有拆修痕迹。拆除电池排线保护盖，断开萤幕、电池排线。拆除听筒排线保护盖螺丝，拆除保护盖与排线，拆除萤幕，使用药水快速拆除萤幕。这一块就是电池，使用卷胶机移除旧电池胶，拆除电池上的包头贴纸，使用绝缘剪刀分离保护板。这一块就是保护板，它拥有保护电路与记忆健康度的设计。在 iOS 18.1以下的系统，要看到健康度就只能移植这个，贴上专用绝缘贴纸固定排线。这是很多商家不会注意到的地方，可以使点焊更顺利，后期使用更安全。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部分，点焊。看到这里，相信您也是对手机有兴趣的朋友或同行。喜欢的话，再麻烦帮我订阅、按赞、点个爱心给予鼓励。这个步骤至关重要。有很多人去他家换了电芯，会重新开机、关机，异常发热、耗电，都是因为点焊不好。点焊不好甚至会起火。点焊考验维修人员的技术。好的点焊是你怎么拉都不会分离，非常的牢固。把多余的吉耳剪掉，折回吉耳，再来把保护壳安装上，贴纸贴回。贴好后是不是跟原厂一模一样？非常的漂亮。清除旧电池胶，清除旧防水胶，安装原厂样式电池胶并使用滚轮压平，安装回手机，贴上原厂样式防水胶，安装萤幕，安装听筒排线保护盖并锁紧螺丝，安装电池排线保护盖并锁紧螺丝，移除防水胶离型纸，开机测试全部功能。修好后绝对比别人的电池续航力还要高，温度低，而且又看得到健康度。换电池找瑶瑶。